大家好，欢迎您再次来到兰姐的置业频道。今天呢是5月24号，我给大家呢继续来讲解一下最近呢三个市场 Oakville、Burlington 和汉密尔顿在最近两个月，就是4月和5月的一些市场的这个变动。看过我3月份 video 的朋友们可能记得呢，我对于这个市场的观察呢，简单粗暴的呢来观用这个三个指标来观察这个市场的变化，是哪三个指标呢？我们再复习一下啊。第一个呢是价格 price， 第二个呢是销售量 sales number of sales， 第三个呢是库存。我用的指标是 MOI 就是 Months of Inventory， 如果用中文解释的话，就是说这个现在在市场上的房屋呢要花几个月的时间呢能够卖光。那么呢在行业界呢四呢是一个健康的指标，如果呢用4个月的时间可以卖掉所有在市场上的这个上市的房子呢，这就是一个 Balanced Market， 一个健康的市场。如果说呢这个 MOI 啊这个库存量的指数呢大于4的话，证明呢这个市场库存量太多了，那呢就是买家的市场。如果呢 MOI 这个指数小于4的话，就是证明库存量低了，那么呢就是卖家的市场。 OK， 我们回顾一下这三个概念之后呢，我们来一一讲解一下三个市场在最近两个月的一个变化。第一个呢是 Oakville 市场，Oakville 的市场呢，在这个我用的那个，再回顾一下哈，refresh 一下大家的这个 memory 呢，我用的是这个5年，从2013年一直到2018年的这个historical trend 历史上的一个价格走势图呢，来看这个价格，因为呢这个房屋销售呢是有季节性的，那么我们必须要放在一个比较长的这个时间的横轴上来看呢，才能看出这个市场这个价格呢是否还是在一个健康的区间呢上下波动。上次讲到呢，在这个1月份呢，就今年的1月份呢，价格呢是有一个小的这个跌下来，一个呢是因为呢价格本身呢是有一个季节性，到冬天呢一般都会稍微比夏天要低一点。另外一个最重要的是去年呢2017年呢是由于这个政府的4月底的 speculation tax 的之后呢，市场受到影响，大家都在消化这个消息，所以呢市场在去年这个4月份之后呢是有一个非常大的这个下降的区间可以看到。那后来又上扬，然后到1月份了之后呢又慢慢有所上扬，大家注意到这个1月以后1、2月份上扬之后呢又有一个小的这个下来的区间哈，就是在这个地方，在这儿有一个下去，然后又上去又下去。我的解读呢是在今年1月份呢，整个加拿大的这个银行呢有一个银行监管上一个加紧监管的这么一个政策出台，所以呢很多呢需要贷款的买家呢贷款的额度呢受到了这个限制，可能基本上来讲呢会有以前的贷款值呢或缩水到15%到20%。所以我的解读呢，这个小的上扬和下降呢，就是呢买家呢对于这个银行监管系统就是贷的款贷少了之后呢，买家受到影响，所以它会有一个小的下降。我们在以后在下面这两个市场呢同样看到了一个这个同样的趋势，所以呢这是我的解读，我觉得这是市场在消化接收这个信息，所以有一个小的上扬下降。第二个呢就是这个销售量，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这个2013年到2018年哈，然后季节的变化上下，冬天呢比较低，夏天呢比较高，基本上呢应该可以看到这个是1月份啊，这个是今年的1月份，然后上扬，然后呢有个小尖，然后又下来，这个是和价格是一样有关系的，因为呢这个受到这个贷款利率的影响呢，我觉得在一定程度上呢也影响了这个买家的能力，所以它有一点小小的下降，
但是呢，如果从总的趋势来看呢，还是在整个这个上正常的这个上下的区间。我的预测呢，就是在这个下面我们将进入的，六七月份呢，应该是传统上应该讲呢是这个房地产市场呢进入比较热的一个时期。那有个小的这个 hiccup 之后呢，应该还是接着上扬的，因为呢这个市场上接受了这个贷款调紧信息之后呢，需要一段时间来做反应。那么这个如果这个信息完全被大众所接受之后呢，它还是不应该影响这个买房的这个大势的。第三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库存量。库存量呢，刚才讲到呢，四是一个健康市场的一个指标。那我们现在看呢，由于这个影响呢，可以看到呢，现在的市场的库存量呢又在往上走，在接近四，在接近四这个指标，所以呢，从这点上来讲呢，我觉得应该是对买家呢是有利的，因为呢现在市场放缓了一些，对买家来说进入市场呢选择会多一点，而且呢不会有这种抢房子的现象出现，那这个呢就是四月和五月份 Oakville 市场的一个简单的讲解。下面呢我们来讲一下这个 Burlington 市场，就是价格，这是2013年开始到2018年 OK， 整个的这个趋势呢都是在上升的，这个最上面这个轴呢是这个80万，这个是100万，那么呢就是在去年最高的时候呢，这个均值是达到80万，然后上下之后呢，到1月份的时候呢是最低，那么呢跟那个 Oakville 的情况一样呢，往上上之后呢，最近从3、4月份之后呢有个小的下降趋势呢，同样的就是受这个贷款收紧政策的影响，但是现在呢，Burlington 的这个市场均价呢还是在这个70多万以上，大家记住一点哈，我做的这个价格呢是 Burlington 包括在 Oakville， 我做这个市场均价呢是所有房屋类型的均价，不是光指独立屋，这个价格包括 condo 公寓楼、 townhome 镇屋，还有 semi detached 的半独立屋和独立屋，所以各种房型都包括进来的一个均价，而且就是说讲到这个价格呢，有的这个有上扬下浮的趋势呢，大家呢也不要就是觉得 OK， 我买的这个房子呢就一定是说下降或者是这个上扬，每个这个是一个大势哈，整个房子大势，但是在每一个这个单价区间的这个房子呢，这个需求量呢和走量呢也是不同的，最明显的例子呢就是说在 Burlington 呢最热销的房子，其实在其他地方也类似，最热销的房子呢就是这个起价补的房子，就是我们讲的在 Burlington 应该是在这个60万左右的镇屋 freehold 独立的镇屋，这些房子呢属于小家庭的这个起步房，那么这些房子一直是呢属于比较这个热销的，所以就说 OK， 那市场上下起伏或者是就是卖得快卖得慢，但是对这种房子呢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太大影响作用的。这个周末呢我带客人看房子哈，看这个独立的镇屋60万上下左右的，我们看了有五六个，对，当天看下之后过了周末呢就有3个已经卖掉了，所以现在呢就说这个状况就是镇屋呢就是要看具体的哪一个价格趋势的这个房子，如果是在这个价格起步价的房子呢，不管在哪个市场呢它还是走得比较快的，只要你这个价格合适各方面都合适，它走得还是很快的，比这个比较高的比如说我们讲multi-million dollar 几百万的房子，在 Burlington 我们可能是在看 OK 一个150万以上往上数这种房子，那走起来的这个速度呢肯定是比说50-60万的房子要慢得多，所以呢价格呢也是决定这个房屋走得快慢的一个这个因素。OK， 我们讲完了 Burlington 的价格之后，
Burlington 的这个销量，房屋的销量，很健康哈。我们看到这2013年、2018年，然后最下面这个点呢是今年的1月份，那这个销量非常健康的在往上直线的往上追。如果从这个年和年比起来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去年这是2017年这个时候呢上去，我们基本上是这个类似的这个趋势哈，类似的这个趋势，整个涨的这个趋势呢也是非常健康，非常这个 steep 啊，非常往上非常快的。这是销量啊，最后呢是库存量，因为销量走得快呢，所以库存量呢也反映了这一点。2013年、2018年库存量呢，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指标呢哈，这个是健康的市场四指标是在这儿哈，我们很少达到四 Burlington。那现在已经很快的呢降到了这个三，甚至比三还要低，因为三是在这儿啊，我右手指的这个地方，那我们现在是比三还要低的这个地方，所以大家就可以这个看到哈，这个绝对是一个卖家的市场，所以呢想要进入 Burlington 市场的这个买家呢也要赶紧抓紧时间了啊，按照这个趋势呢，它这个应该是越往越来越低的这个库存量。OK， 第三个呢，我们讲一下汉密尔顿。汉密尔顿的这个均价呢是这样子的。OK， 汉密尔顿基本上是这两年涨的属于飞速增长哈。那现在这个基本上没受什么影响，其他呢均价，其他城市均价还会有个大的这个起伏哈。汉密尔顿基本上是没有受什么特别大的起伏，基本上还是在上升的趋势，一月份呢下来是在这儿对吧，然后一直上升，跟刚才这个Oakville 和 Burlington 的这个情况一样，然后过了两三月之后，二月份吧突然掉下来，这个是主要是受这个贷款政策影响。汉密尔顿比较影响比较明显的是因为汉密尔顿的房价呢比较低，针对于这个买房群来说呢，我觉得他们都是在这个比较谨慎的这个 budget 这个买家哈，所以呢银行的贷款呢对他们影响呢就是更加的明显，所以看到这个很明显。但是很快呢，我们已经看到汉密尔顿非常快的就 bounce back， 就已经回来了，已经又在上升的趋势汉密尔顿的价钱真的涨得很高，所以现在就说很多以前呢想到汉密尔顿人在这个麦大附近呢买学生投资公寓的这个买家呢已经是就说错过了末班车哈。现在呢这个附近的这个投资房哈，两三年前呢我们可以讲 OK 40万还可以买下来这种投资房如果是运气好的话抢得快的话，可能30多万也是有可能的哈。那你现在再看这个麦大附近的这些投资房哈，独立屋投资房，这些房子呢已经轻轻松松要价就是说60万，然后呢你要算算这个投资收益率哈，可以租出去多少个房子，然后学生房间每个收多少钱2000-2-3000之内，所以60多万呢每个月有2-3000的这个租金收入哈，这样算算呢，其实已经不是非常划算的这个投资收益率了。所以呢，如果想投资汉密尔顿的这些朋友呢，现在就要想想，可能要转变一下这个思想哈。第一呢，可能不能光看这个麦大附近，也要看看Mohawk College 啊，然后其他一些正在新兴的起价还比较低的这个汉密尔顿可以投资的地方，因为汉密尔顿东边呢现在有些房子还是很便宜的哈，20-30万还是可以买到一个独立屋的，还有就是说转变一下思维，比如说买独立屋的是不是想想这个价位呢可以买一个公寓楼啦或者楼花啊什么的，这样算一算呢，因为汉密尔顿的这个城市这个新兴的发展项目呢也是很支持一些这个新的这个楼宇项目呢，支持这个当地城市的这个经济，所以呢我建议呢想接着投资汉密尔顿的朋友呢要转变一下思路和方法。 OK， 我们讲完了汉密尔顿的价格，我们看一下汉密尔顿的这个销售量大家看一下销售量，其实汉密尔顿我觉得基本上
感觉没有太受这个政策影响哈。然后它 OK， 一月份是属于低点，然后上去，基本上没有太多的这种波动，还是在正常的这种上下的区间之内。最后一个呢，我们看一下这个汉密尔顿的库存量。库存量呢，四呢是在这个地方，四在这个地方。那汉密尔顿呢，那高的时候呢，去年可能在三这儿，对吧？三接近四，从来也没有，最近几年没有到过四呢。那最近就更低了，最近现在已经跌到了，就是说2.5估计都不到。库存量稍稍有所上升，但是也是有限哈。所以现在看看呢，这个还是属于库存量比较低的时候，证明了这个还是一个卖家的市场。OK， 那么呢，我们现在就讲完了这个三个市场的回顾。总体来讲呢，我个人觉得呢，房屋还是比较这个正常的，在正常的季节性的发展规律当中，区间当中在运转的。一些短暂的 hiccup， 比如说二三月份呢销量和价格的有所下降呢，也是呢市场还有买家呢对贷款政策缩紧的一个正常反应。那么现在进入五月呢，我们看到这个市场，我们看到市场已经非常快的动起来了，因为我们这个看的是历史上的数据嘛，看的是至少一个月以前的数据。我个人现在感觉呢，市场现在是非常就是买卖都非常快哈，上市的房子也越来越多，好的房子呢走得也特别快，所以呢我建议就是说买房子的这个买家呢要看好时机呢，该入场就入场。如果说是第一次买房，给自己家就是置业哈 primary residence， 就是你要住的这个地方呢never too late to buy 或 never too early to buy， 我的建议说看好了就要下手。如果是投资客的话，我觉得这三个市场呢，你也可以这个根据我讲的，比如说在汉密尔顿看哪些地方， Oakville 呢最近比较慢，是不是可以入手。每个市场的这个 strategy 呢都不一样，进入的策略都不一样。如果您有什么具体的这个要求呢，希望呢兰姐帮你分析一下呢，请给我致电905-399-7128，或者呢给我发电子信箱sellwithlan@gmail.com。 谢谢你呢收看了我这次的这个 YouTube channel， 我们呢下次见，拜拜。